母亲，你处处为难金珠，成了全京城的笑柄。如今休书已下，为了侯府的颜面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我为你付出一切，你竟为伤护女逼死生母！生母？哪有生母百般阻挠我的婚事？哪有生母整天和儿媳争风吃醋的？我那是为了你好，那阮金珠……够了！我重来一世，我断不会重蹈覆辙。这是哪儿？价值千金的焦山帐和绫罗绸缎被子。我没死，这是我从前的主屋。夫人，夫人，哎呦，夫人，侯爷未归，小侯爷和少夫人在等您拜高堂呢。您再不出去，就误了吉时了。邵文渊和阮金珠成亲的日子，我竟然重生到了这个时候。前世的邵文渊从小就被我精心教养，长大后也不出所望，成了当今的新科状元。可他却执意要娶一个商户女为妻。我与金珠是真心相爱的，儿子已经想好了，等我们成婚后，我便放弃仕途，专心去辅佐金珠的商铺。混账！你居然为了一个商户女放弃大好前程！来人！我百般阻挠他们的婚事，却气得大病一场，连他们成亲当日都卧床不起，还落得个恶婆婆的名声。哼！夫人，今儿是大喜的日子，您不是总盼着小侯爷娶妻生子吗？快别赌气了。哼，急什么？我病得起不来身，他们若是有孝心，多等一会儿又何妨？可是满堂宾客都等着呢，这太失礼了。前世我顾及他的脸面，拖着病体强撑，他却故意等吉时过了才拜堂，让我被所有人埋怨。你们准备一下，既然是大喜的日子，我这个做母亲的怎么能不出席呢？夫人，您就这样去吗？他们不是在等我吗？可不能误了吉时啊！走，去喜堂，我倒要看看我的好儿子给我准备了什么惊喜。这吉时都过了一炷香了，怎么还不拜堂？早听闻侯夫人被儿子气病了，状元郎非要娶商户女，放在谁家能受得了？去，再派人催，成何体统？夫人到！你这般拖拖拉拉，难道想让满堂宾客都等你一人吗？侯府夫人怎么穿成这样就出来了？这般没有规矩！是儿媳不中用，竟在这时候病得起不了身。原不想让大喜的日子沾染晦气，可文渊这般赤诚，非要派人一次次来请。当母亲的不好辜负了他一片孝心，又怕误了吉时，只能草草收拾。愿诸位原谅妾身失礼。夫人病成这样，还要被逼着出来，小侯爷也太不孝了。状元之名，怕也是空有才学，没有德行啊！母亲平时最重规矩，今日为何当众让我难堪？瞧，刚刚好。若待我梳洗一番，你们又不肯拜堂，误了时辰，岂不是我的过错？大事不好了！新娘她不做花轿，也不遮红盖头，骑着一匹马就来了。状元能打马游街，我为何不能？这商户女简直毫无规矩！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交拜，敬茶。母亲喝茶。今日仓促，新府里原本等明日敬茶再给你，既然事发突然，没来得及拿别的，便先将这个给你吧。拿个旧镯子打发我，真当我是没见过世面的叫花子。谢母亲赏赐，只是金珠乃明媒正娶，这二手之物赐予心腹，实属不妥。恕金珠粗手粗脚，看样子是无福消受了。大胆！你父母便是这般教导你对待尊长赏赐的吗？
此乃少家的传家之宝，开国皇后亲赐，只传长媳。原本该你诞下嫡子再传，你竟敢当众砸毁！我瞧这玉质也并非上乘，我家中前些日子得了一块极品料子，大不了再打一堆赔给您便是。开国皇后亲赐的文物，他竟说用商户的石头赔，无知蠢妇！你快闭嘴！母亲息怒，将此镯以金镶玉，尚能修复。前世我替你兜底，今生我要让全京城看看你的笑话！母亲，快请大夫！造孽呀！新媳妇把婆婆气吐血了！前世刚进门几天就这么亲近，我竟没察觉，玉镯竟然已经被修补好了。能让老太太如此包容她犯下的大错，只有一种可能：这贱人未婚先孕，已经怀上了。你身子可好些了？你病着的这些日子，都是金珠在我身边伺候，每日晨昏定省，这才是做媳妇儿该有的样子。大夫说我病狠了，这郁结于心的毛病，至少要休养3个月才能养好根本。既然你身子不好，那就好好将养，管家的事儿就交给金珠吧。她是侯府未来的女主人，也该学着上手了。谢谢祖母，母亲放心，儿媳定当尽心竭力打理侯府，不让您操心。侯府未来的女主人，这块烫手的山芋，前世我拼命护着，今生我就亲手喂到你嘴里，看你咽不咽得下。好，正好儿媳也觉得这么些年操持侯府上下，积劳成疾，金珠愿意替我分担，我高兴还来不及。而且侯爷不在，这侯府实在冷清，儿媳打算回娘家治病，等病好了再回来。你要回娘家？这……更何况此病来势汹汹，若我留在府中，免不了文渊媳妇要长时间侍病，他们新婚燕尔，恐不利于子嗣啊。你说的对，你这病确实需要清静，回娘家养着也好。侯府的事儿有金珠呢。此去我还想把文胜带去。为何带一个身份卑贱的庶子去？你怎么突然想到他了？如今文渊已经成家立业，侯府只有这2个男丁，我自然要为将来做打算。上阵亲兄弟，以后他们同朝为官，也好相互扶持。不行，我不同意。母亲带那卑贱的庶子去苏家做什么？难道还要动用苏家的资源帮他铺路吗？我打算为文胜与锦英一亲。苏锦英是我的表妹，你让她嫁给一个庶子。文胜今年科举颗粒无收，她怎么配得上表妹金枝玉叶？你退亲时不是说只当锦英是亲表妹看待吗？现在又有什么立场不同意？母亲这是故意打夫君的脸吗？放肆！长辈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儿？锦英因你无故退亲，嫁不得如意郎君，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而我生了你这个孽子，才惹下祸端。我这个做姑姑，自然只能多做筹谋补偿他。我是为了真爱。哼，真爱？你要嫁真爱，我可不管你。至于文胜的科举，那不打紧。听闻姜太傅今年致仕，我打算请他来为文胜讲课。3年之后，文胜必将中举。我的老师也只是国子监祭酒，他一个庶子凭什么能让太傅授课？母亲怎能如此不公？不公？身为我的儿子，侯府嫡子，出生就已经不公了。可你偏要舍弃一切去娶商户女为正妻，你以为文人清流会接纳你吗？他们只会嫌你满身铜臭，避你不及。你未来的路已经断了，还管老师地位高低做什么？不会的，我是状元。侯府的未来就不劳状元郎费心了，管好你的商户妻吧。邵文渊，我曾铺就的阶梯都将成为你跌落的高来。不愧是世家出身的女儿，格局就是大，难为你操心。你许多年不曾归临，回趟家还生病了，是侯府没有照顾好你，这次必得多多的拉几车厚礼回去，好替我向亲家赔罪才是。母亲言重了，这都是儿媳该做的。往后等文胜中举了，咱们家兄弟2人也好光耀门楣。去开我的私库，让你去搬礼物。动作轻些，这些可都是母亲赏。母亲真是好大的手笔，这得是多少金银珠宝啊！怎么，你们有意见？没关系，接下来这样的事儿还多着呢。我听闻你搬了整整10车礼，
这也太……儿媳也知道，本不该辜负母亲的心意。虽说苏家没有多显赫，可也勉强算得上世家大族。若要礼数周全，只怕母亲一整个司库搬过去都不够，只能挑一些精巧的送给父母、兄弟姐妹这些近亲。母亲千万不要自责，我父母都是开明豁达之人，心意到了就行，断不会觉得您失礼的。是吗？你还真是怪体贴的。儿媳一向善解人意，体恤您是我分内之事。我不过是想跟母亲回家一起探望外祖父，你能不能别胡思乱想啊？母亲，大哥他们不用搭理他们，狗咬狗罢了。我胡思乱想，既然是探望外祖，为什么不能把我带上？我身为外孙媳妇，也想拜见母亲的娘家人。外祖父家门楣甚高，你的身份如何取得？别闹了。当初是你自己退了你那高门贵女表妹的亲，如今倒嫌弃起我的身世来了。我实话实说罢了，你难道没有自知之明吗？更何况我这次是为了去请舅舅提携你，难道你想未来几年都只当个从六品的芝麻官吗？如果我听母亲的话娶了表妹，母亲早为我谋了个五品官，如今却在翰林院受尽冷眼。翰林院那边上官严苛，才子众多，我真是举步维艰。所以我们才要求母亲啊，只有苏家能帮你。前世这个时候，我早为他谋了个五品官，官位虽高，却难得清闲，又有苏家亲眷门客为他在官场上引路，仕途自然亨通。可如今他整日忙碌，哪有精力和阮金珠恩爱？他拉不下脸来求我，还想越过我去找苏家办事，还是活太少了，得找人给邵文霄使点绊子才行。母亲，母亲是来接我的吗？金珠是妇道人家，不懂这些弯弯绕绕，您别笑她了，我们一起回苏家吧。我是在笑你，这大白天的怎么就开始做梦了？母亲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你得罪了你舅舅，我此去赔罪，人家都不知道接不接受，他凭什么提携你？人家要提携的是自己的女婿，管我一个出了阁的堂妹的儿子做什么？你难道没有自知之明吗？那您带他去做什么？他连您的亲儿子都不是。可他到底喊我一声母亲，不是吗？早知道便不让你嫁，这老史子侯府与夫君聚少离多，儿子忤逆，一家子事儿全压在你身上。母亲别哭，女儿这不是回来了吗？文渊那孩子一意孤行退婚，你万般阻拦也无能为力，我们不会迁怒你的。过来，孩子。文胜这孩子也是我看着长大的，他年幼丧母，虽不是我亲生的，可却胜似亲生。文胜拜见外祖父、外祖母、舅舅。文渊自毁前程，往后我也不必再倾注太多心血，只当苏家没有这个外孙。文胜虽然落榜，可我倒觉着他有登阁入相的潜质。我以为他请了姜太傅为师，下次春闱他必将榜上有名。母亲之恩，儿子结草衔环，定当厚报。兄长、嫂嫂，这几个月我在家守病，多有叨扰。文胜这孩子好学，我便让他在咱们苏氏的族学里听讲，若有不懂的，兄长可随时考考他。这孩子是个可造之才，我也实在喜欢。姨贤的意思我明白了，这孩子看着确实沉稳，比你家那个……正好族学里最近新请了大竹，让他多去听听也是好的。姨贤啊，不是嫂嫂拿掉，锦英那丫头自从被邵文渊退了婚，整日里郁郁寡欢，我这当娘的心里……嫂嫂放心，文胜绝非池中之物，兄长万勿因闲杂人等耽误了锦英的终身。好，年轻人的事让他们自己多处处看。小姐，起风了，咱们回房吧。回房又能如何？不过是换个地方发呆罢了。在下邵文胜，唐突了表妹，实在抱歉。原来他就是姑母口中那个庶子，竟生得这般好皮相。
表哥有礼。没出息的丫头，见了个长得俊的，就把渣男抛到九霄云外了，哪里还有半点抑郁的样子？我还不是看中你年轻时的皮囊，不然鬼才嫁给你呢。这世上的女子哪有不爱跳浪君的？男人的皮相虽不能当饭吃，但也赏心悦目啊，多接触接触也是好的，总好过为了那个没眼光的邵文渊一棵树上吊死。嫂嫂说的对，我苏家的女儿值得全天下最好的男子。邵文渊，你弃如敝履的明珠，我偏要让它绽放最耀眼的光芒，亮瞎你的狗眼。文胜，你这篇文章破题精妙，立意深远，笔锋更是老辣。多亏母亲悉心教导，儿子不过是班门弄斧罢了。文胜，你是个绝顶聪明的人。从前你在侯府，为了避开邵文渊的锋芒，处处藏拙，文章故意写得平平无奇，甚至装作木讷不善言辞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你现在是在苏家，是在我苏氏的族学里。从今天起，你不需要再藏拙。我要你不仅在苏氏族学崭露头条，我还要你名动京城。我要让全天下的人都知道，你邵文胜才是我侯府最出色的儿子。母亲大恩，儿子结草衔环，万死不辞。儿子定不负母亲所望。锦英是个好姑娘，这门亲事我已经与你舅舅舅母定下来了，你可要好好待她。儿子明白，表妹端庄贤淑，儿子定会敬她爱她，绝不让她受半点委屈。前世锦英被退婚后，成了全京城的笑柄，被当作邵文渊追求所谓真爱的垫脚石。哪家敢娶一个名节有损的姑娘？她只能在家中蹉跎岁月，做了一辈子的老姑娘。可她是个何等出色的贵女，哪怕未曾嫁人，也将苏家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后来甚至专门为世家大族的女儿传授治家之法。邵文渊那个蠢货，觉得贵女古板无趣，千篇一律。只有阮金珠那等商户女才生动活泼，是独一无二的稀世珍宝。其实啊，得不到的才是最好的。临行前，他们夫妻俩为了管家权争吵不休，想必邵文渊心里早就有了一根刺。你简直不可理喻！我怎么不可理喻了？你就是嫌弃我出身不好。等将来文胜高中，锦英以嫡次子正妻的身份风光嫁入侯府，阮金珠这个商户出身的儿媳，可怎么招架得住啊？这场大戏真是越来越精彩了。夫人啊，您是在家里悠哉的养病了，可老奴在侯府简直要活不下去了，求夫人赶紧回去主持大局吧。全叔，这是怎么了？我离家不过半月，侯府难道天塌了不成？天没塌，但侯府的地皮都快被邵夫人给刮掉一层了。邵夫人锐意改革，新官上任3把火，您走的第一天，她就开始大肆查账啊。大胆奴才！这白菜市面上的进价才几文钱一斤，你们竟敢报1钱银子！少奶奶明鉴啊，这侯府采买的白菜都是京郊特供的翡翠玉白菜，不是寻常市井的烂叶子啊！少拿这些借口糊弄我，我阮家就是做生意的，什么物价我不清楚，分明是中饱私囊，集体贪墨。来人，给我查，从前缺了多少窟窿，如今统统给我补回来。若是补不回来，那就把这些贪得无厌的奴才统统发卖出去，以身抵债。夫人啊，现在府里的下人被发卖了10几口子，剩下的人人自危，连扫地都不敢使劲儿。商户女终究是商户女，
眼皮子浅的只能看见眼前那几两碎银子，哪里懂得世家大族的治家之道。全叔，你也是府里的老人了，公侯王爵之家哪里有绝对干净的下人？水至清则无鱼，不捞油水的下人那是活不长久的。有些人家甚至以家中有豪奴来彰显门第显赫，宰相门前还七品官呢。夫人说的极是啊。从我管家起，就已经以雷霆手段发落了那些不知死活的恶奴，恩威并施。至于剩下的人，不过是默许了他们半分虚高的报价罢了。这半分的运作空间，买的不是柴米油盐，买的是侯府的名声，是人心。他们拿了好处，出了侯府才会到处宣扬长平侯府的宽厚与富贵。阮金珠到侯府当成了他阮家的杂货铺，斤斤计较，这下可有好戏看了。哎，全叔啊，你接了茶账，少夫人还干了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？夫人，茶账发卖下人还只是其一，少夫人这把火烧得连侯府的根基都快动摇了呀！哦，他还惹出什么乱子了？那些旁系的老爷少爷们，平日里在外面喝个酒请个客，挂的都是咱们侯府的公账，这也是各家公侯默认的规矩，图个体面。可少夫人倒好，直接把这笔花销给卡了，说从今往后谁吃的饭谁自己付账，一分钱也别想从宫中周取。没天理啦！长平侯府如今发达了，娶了个商户女管家，就开始嫌弃我们这些穷亲戚了。你一个满身铜臭的商贾之女，也配管我们邵家的事儿？连杯酒钱都要克扣，你干脆把咱们全族人都饿死算了。你们白吃白拿还有理了？侯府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。放肆！长平侯府100年的清誉就要毁在你这个毒妇手里！我们要断亲，把这等不孝不义之事告到宗人府去。夫人，如今那几位老爷天天在祠堂闹着要断亲，说要把侯府名声搞臭，府里上上下下人人自危，就盼着夫人您大发慈悲，赶紧回去主持大局吧。全叔啊，不是我不肯回去，只是这管家的权利是老太太亲自做主交代给金珠的。金珠年轻气盛，有自己的主意，若真有不妥之处，自然该由老太太出面教导。我一个当婆婆的，怎么好在这个时候越俎代庖呢？这老太太都已经不管事多少年了呀？怎么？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老太太既然有全权教导孙媳妇的慈悲心肠，就该让她老人家善始善终。老太太当了这么多年甩手掌柜，整日里颐指气使，如今侯府这么热闹，也该让她老人家出来活动活动那一把老骨头了。送客。若是以后侯府再来人，统统以我病重需要静养为由，拒之门外。再铺厚一点，尤其是眼角，要那种几天几夜没合眼，形如枯窑的感觉。夫人，您这气色原本养得极好，这么一折腾，活脱脱像个将死之人。侯府的贵客马上就要到了，这戏台子搭好了，我这主角怎么能不卖力气？夫人，老太太身边的李嬷嬷到了。开始吧。大夫人，您快救救侯府吧！老太太快被少夫人给气得背过气去了。母亲，你千万要挺住啊！太医说了，您这病最忌讳操劳，儿子也不活了。姑母，您可一定要看着我和表哥成亲啊！我们可怎么办啊？李嬷嬷，你来了，我是不行了，快备车，我要回侯府，我死也要死在侯府。母亲，你先把药喝了续命啊！我替姑母喝。这酸梅汤好酸啊！大夫人，您好好养病，老奴这就回去禀报老太太，您千万保重啊！姑母真厉害，李嬷嬷那张老脸都被吓绿了。如今侯府缺了姑母，真是不行了。母亲神机妙算，这出戏怕是能让老太太再病上10天半个月。快拿水来，
这铅粉糊在脸上，难受死了。这几个月在苏家好吃好喝的调理，身子骨养得极好，连前世落下的那些隐疾都好了大半。反观那阮金珠和老太太，怕是要在侯府的烂摊子里熬干了心血。阮金珠出师不利，老太太也力不从心。这把火烧的还不够旺，慢慢熬着吧，好戏才刚刚开始呢。姑母，您何苦为了他们这般委屈自己？傻孩子，你以为是因为我重要到不可或缺吗？不是的，因为人人都不想干这苦差事，想要维系一家的痛快，就非得有一人承受所有的苦。一旦这个人走了，苦差事分摊给他们，便都不乐意了。侯府是不会乱的，等他们分摊好了，我再回去，痛快的就是我了。你还有脸回来？在娘家一躲就是3个月，侯府乱成什么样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母亲息怒，儿媳身子实在暴晃，不得不回娘家休养。幸而有金珠操持，侯府才不至于大乱。你既然回来了，就把掌家之权收回去。还有，金珠如今有孕在身，你作为婆母，理当负责她保胎。母亲，儿媳也是有心无力。文胜的婚事将近，这可是两府联姻的大事，儿媳实在分身乏术。祖母、母亲，父亲即将凯旋回府了。夫人好福气，侯爷立下战功，凯旋归来。多谢各位妹妹，终于回来了。之前的小打小闹算不得什么，少宁凯回来了，真正的大戏才开演。前世京中忽然传我与儿媳争宠，又将脏水泼到我与文渊身上，我被流言压得身心俱疲，日日昏沉在床，府中连寿壳都备好了。母亲，喝药。我心灰意冷，每每文渊端来汤药，都等他走了之后将药倒进花坛。日子久了，花败了一片，我的精神头却一日比一日好。我原以为那是回光返照，便想再去看看少宁凯。我撑着这口气，只想再看他一眼，可我怎么也没想到，等着我的竟是这样一幕。这件事，你和文渊不许让外人知道。侯府的名声比什么都重要。原来如此，原来他们都知道，一个是我的儿子，一个是我的夫君，却为了侯府名声，为了所谓子嗣，把我这条命当成了可以牺牲的代价。夫人，此药日日入口，会慢慢耗人气血，旁人诊来只会以为您是心力衰竭，唯有久在宫中见过阴私手段的人才会多想一层。果真如此，我不能再坐以待毙，必须先活下来。这辈子我要让真相大白，也要让你们为自己做过的事付出应有的代价。怡心，多日未见，我怎么觉着你愈发好看了？说什么胡话？你是我夫人，夸100句又碍着旁人什么关系？你难道不想我？别轻狂了，快些进去吧，都站在这风口等你。我倒是无所谓，小心你那还在腹中的孙儿。夫人既要督促文渊学业，又要操持他的婚礼，使我后方无忧。得妻如此，夫复何求？皇上刚赏的，就当我这个做祖父的见面礼。多谢侯爷。前世我病了那么久，再出现在他面前，自然好看不到哪儿去。如今我养好了身子，他便又闻着甜味凑了上来。前世他以旧伤为由与我疏远，
我被琐碎家事困住，也无心再经营夫妻情分。好一个情深似海的夫君！既然他惯会拿旧伤做幌子，那我便让这幌子坐实一辈子。一个庶子成亲，有必要这么大的阵仗吗？这得花多少银子？母亲，您先别急着生气，这是锦衣的嫁妆单子，您过过眼，都是比着儿媳当年嫁入侯府时操办的。不必看了，苏家的排场我是知道的。锦衣是个好孩子，正好你们侯爷回来了，也该好好热闹热闹。正是文胜这孩子争气，我兄长也甚是喜欢。兄长说文胜将来入仕，定然前途无量。可惜他到底只是个庶子，可怜当初没托生到我肚子。这有什么要紧的？你本就是他嫡亲的母亲，又将他养大，从没短缺过什么。如今他又娶了你侄女，亲上加亲，就将文胜记到你名下，也不算辱没了锦衣。这下好了，以后文胜便是你的亲弟弟，他若是发达了，也定然不会忘记提携你这个当哥哥的。谁要他提携？我才没有什么亲弟弟。少兄如今可不得了，才做状元没多久，又多了个嫡亲弟弟。那弟弟还娶了你曾经退亲的苏家姑娘。苏家这棵大树，往后怕是不止因你一个人了。来，再饮一杯。他好狠的心，我不过一次没如他的愿，他便扶持姨娘所出的树弟与我打擂台。他以为这样就能威胁到我吗？等我承袭爵位，自有我说了算的时候。文渊在外这般失态，真是丢尽了侯爵人家的脸。母子本为一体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母家为我在夫家撑腰，夫家也要让我在母家有立足之地。邵文渊此生最大的运气，便是成了我的独子。可他弃之如敝履，说贬谪便贬谪，说辞官便辞官。他不想要的，有的是人想要。一个对我满腹怨言的孩子，怎么能当侯爷呢？看啊，那是侯府的邵文胜公子迎娶苏家闺女呢，真气派啊！仅因10里红妆出嫁，邵文胜以嫡世子的身份迎娶苏家贵女。邵文渊与苏家结怨，未必冲突，他们夫妇只能待在别院，连席都上不得。夫人，别院来报，大少奶奶就要生产了。成婚不才7个月吗？怎么这时候发动？大少夫人的肚子先前就大得吓人，怕是早有端倪。夫人，后院说是大少爷想来正厅，大少夫人拦着，两人拉扯间，他没站稳，泼在我身上的脏水，好似在这一刻一点点被洗清。邵文渊对抗全世界得来的感情，原来也这般不堪一击。今日侯府双喜临门，大家尽兴，我们共庆此日。疼死我！用力啊，大少奶奶！好，好，好，金珠，你做得好。能为文渊诞下麟子，是金珠的福气。金珠，你真是我们邵家的大功臣，我必向皇上讨个好彩头。这都是儿媳应该做的，几个小儿罢了，哪里值得惊动圣上呢？这可是本侯的成爵的，自然当得起。不只是他们，你这样辛苦，少不得也要请封一个诰命。儿媳替这2个孩子谢侯爷赏。这是什么书？你这般宝贝？这些闲书，儿媳这个月实在闷得慌，就托人随便买了几本打发时间。母亲饱读诗书，入不得母亲的眼。所不过是些话本，他想看便让他看，无伤大雅。我也不曾说过什么，一个两个，倒像是我多苛待媳妇似的。金珠，也别把你母亲想得太严肃，她年轻时也喜欢看这些闲书，脾气可古怪。大半夜想吃城北的切羊肉，我还不是骑马去给她买。当着孩子的面，还把这些陈年往事拿出来说，这点事儿要让你惦记一辈子。是，这样好的夫君，
在我怀着孕的时候，却与我的贴身丫鬟越了分寸，以至于庶子只比嫡子晚出生3个月。这份恩情，我可是日日夜夜都记在心里呢。自文胜与锦衣成亲后，他在京中声名鹊起，而那个中了状元的长兄却像昙花一现，迅速陨落。京中逐渐只知邵文胜，不知邵文渊，二人的名字再次一起被提起，竟是2位夫人在出府路上一同遇袭失踪。夫人，2位夫人出府路上遇袭，侯爷和大少爷已经带人去救了。慌什么？这么大的事，报官了没有？拿侯爷的令牌去请宫中庇佑。那个让邵宁凯与阮金珠走近的契机终于来了。前世也是这样一场结局。文渊那时选了锦衣，而邵宁凯救回了金珠，可到头来所有罪名都压在了我身上，连母家也寒了心。这一次我不会再让旧局重演。放了他！有什么冲我来！邵大公子，规矩很简单，你只能带走1个，是选你的妻子，还是选你那位表妹？我选。按住他！聒噪！我不能让你这蠢货再污了锦英的名节。神机营听令，控住匪徒，先救人！活戳，押回官府。我要知道他与谁往来，又是谁给了他胆子。是。锦英，别怕，姑母来了。这次锦英毫发无伤，消息也递得及时，你做得很好。多谢夫人赏赐，小人今日便离开京城，再不回来。走得越远，活得越安稳。夫人，查清楚了，此人是阮金珠做生意时认下的义兄，平日里颇有往来。哦，倒是有情有义，为了干妹妹，连命都不要了。我不是。是不是？不由你一句话说了算。你既与金珠有旧识，就该知道。绑架侯府女眷不是儿戏，不管是谁许诺过你结局，如今都护不住你。我都说。给你一条明路，把知道的都写清楚，人证供词一并送官。看好了，别让证词断在半路。好孩子，你受惊了，回到家就已经没事了。有姑姑在，绝不会让任何人再伤害你。锦英，你没事就好。听闻你被劫持，我吓得魂都没了。文胜，听说你为了救锦英，急得四处求人，连姜太傅都被你请动了。回母亲的话，正是。太傅见儿子心诚，带儿子求见了太子殿下。若非太子殿下出面调动东宫禁卫施压，沈季莹也不会快这么出动。不错，锦英叫你挑了一位好夫君，是姑姑的眼光好。主院那边收住的是一时心思，偏院这里握住的却是前程根基。这侯府的未来，终究要落到真正有用的人手里。既然都心疼侯爷，就别只顾着哭，还不快去叫大夫！快去请太医！我的凯儿啊，怎么会弄成这样？夫君伤成这样，已经连一滴眼泪都没有，你这心也太冷了。婆母教训的是，儿媳倒也想上前关心侯爷，只是金珠哭得这样用心，已经替我把该流的泪都流尽了。我就是想上前，只怕也挤不进去啊。母亲明见金珠遭歹人掳走，心中慌乱，看侯爷为救我受伤，一时失了礼节。好孩子，你是吓坏了，这怪不得他。侯府山寨劫案已有新证，那伙山匪并非临时起意，匪首供认是受人传信，故意将大少夫人与苏家小姐一并劫走。这枚金簪是匪首身上搜出的信物，这是你的东西。便签上有大少夫人院里的私印。不是我，这是有人栽赃。那钱袋又怎么说？银钱从阮家铺子里支出，数目与匪首供词相合。大少夫人并非单纯受害，而是借山匪之手设局引侯爷和大少爷入局。我没有，我只是想让文渊回头看我一眼。
所以那场劫案是你安排的？文渊，我只是怕你不要我，我没想害侯爷受伤。你连自己都能拿来做局，一场局险些害死侯爷，也毁了侯府名声。大少夫人阮氏涉山寨劫案，需押回官府候审。祖母，救我！文渊，我是你的妻子。我已经不知道你哪一句是真的。你早就知道是不是？我只知道人若自欺，谁也救不了。都是你，若不是你步步相逼，他不会走到这一步。把大少爷送去老宅，无令不许回府。夫人，侯爷伤势本就沉重，又连日气血亏损，如今脉象已散，怕是请夫人早做准备。有劳太医，下去看安神方吧。金珠已经被押去官府了，文渊也送去老宅了，侯府终于安静了。侯爷，一路走好。传话下去，侯爷轰了，备丧仪，挂白幡，侯府上下不许乱。恭喜探花郎，贺喜三少爷。凭什么是你？放肆！拿下！放开我！我要毁了他！他凭什么抢走我的一切？文胜，你没事吧？快叫大夫！母亲不必担忧，一点皮外伤，不碍事。2年不见，你不仅成了白身，连脑子也彻底糊涂了。你偏心！你把我的前程、我的妻子都给了他，我才是你的亲生儿子！你为什么要帮着一个姨娘所出的庶子来踩我？你自己科举舞弊被查，沦为白身，荒唐度日，烂泥扶不上墙，还要怪别人踩你？就算你再怎么偏心，也改变不了我是侯府嫡长子的事实。老头子的丧期马上就要过了，袭爵的圣旨马上就会下来，只要旨意一到，我就是长平侯。你们统统都要给我滚出去！传旨内侍到。哎呦，长平侯府可真是热闹啊！公公，可是来宣读我袭爵的圣旨的。咱家来宣旨不假，只是刚才这动刀动枪的又是怎么回事啊？连当朝探花郎都敢持刃伤人，这可是大罪啊！公公明鉴，他不过是个庶子，我教训他理所应当。等我袭了爵，必定重重谢您。公公见笑了，家门不幸出此逆子。不过袭爵之事，恐怕还有隐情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长平侯邵宁凯已逝，今其血若胎记，今由其嫡长子袭其爵位。这是我的儿啊，我的亲骨肉。母亲，你在发什么疯？我才是你的儿子。不，当年我生产时遭遇难产，稳婆被人买通，将我的嫡子与姨娘所出的庶子互换了。不可能！公公请看，这块新月胎记正是我苏家血脉独有的印记。苏夫人既然认出了亲子，那这圣旨上的嫡长子自然就是这位探花郎了。恭喜新侯爷！不，我才是长平侯。来人，把这个冒名之人带下去。不，刚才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将他一家连同阮氏送回祖宅看守，没有我的令，不许他们离开半步。母亲，我才是你的儿子，我才是苏家的血脉啊！你不能对我，不许他再扰前厅。母亲，母亲，走。
母亲，我真的是您的儿子。是，你就是我唯一的儿子，这侯府以后就是你的了。母亲，我就知道，从小到大您对我好，偷偷让人给我送吃穿，顶着老太太的磨骂护着我，根本不是什么嫡母的职责。是不是因为您也感觉到了血脉相连？我从小到大都在想，为何您这样神仙般好的人，却偏偏是邵文渊那个蠢货的母亲？怪不得我总是想保护您、孝敬您，原来我真的是您的亲生儿子。这张脸像极了阿眠，若当年没有那场侯府旧事，他本该正大光明的出生。小姐，孩儿让我取名认您为娘，沾您的福气，保佑她一辈子平安富贵。阿眠，你看到了吗？你留给我最后的礼物，如今一语成谶，全都应验了，都是要当爹的人了，怎么还跟个小孩子似的哭鼻子？当爹？您是说锦英她有了？是啊，快去看看吧。自己媳妇儿这些天这般嗜睡，你都没发觉，这样粗心大意，以后怎么当个好爹？我这就去，多谢母亲，我当爹了，我要当爹了！傻孩子，锦英夜夜在你背上用药水描补那块胎记，自然耗费心力。你日日喝着安神汤睡得沉，难免粗心些。嗜睡可未必全是因为怀孕啊。余生漫长，终于没有什么可以束缚住我了。这天下，这侯府，终究是我苏怡贤的。